你好，你定做的这个音效喇叭哈，我昨天做好了，结果，我没有问你是不是要做成有接按键的啊，结果你说要做按键哦，现在按键我帮你接，这个就是原本是这样子，就是这一台，然后我现在从这边再接2条线让你接按键哦，按键我要测试嘛，所以我现在先拿一个按键帮你做测试，然后，这个按键你如果要就是你要换成你自己用的按键呢，你再把它剪掉去接线就可以了哦。那这个你还是要剪掉，因为你没有剪掉，你这样子装就是按键接着你没办法去安装啊哦。我也不知道你要装在哪边呢，反正这个按键就拉到你想要装的地方哦。这个线你如果因为接着线有接着没办法装，一定要剪掉，到最后你还是要剪掉哦。剪掉看你是要换成你自己喜欢的按键，还是用我这个按键都可以哈。那现在我已经就是按键我都先帮你接好，因为我要测试嘛，所以我都有接一个按键哦。那原本是那个临时的按键，像那个人家玩具娃娃用的那种按键，可是我现在帮你弄这个是比较好的按键哈。那这个就是昨天其实也有讲，就是电源这个电源线红黑哦，这个红黑的线一条是红的，一条是黑的，红色的接正，黑色的接负，红正黑负哦。大部分电器都是这样子啊，你的汽车电瓶上面也是这样，红正黑负哦。然后摩托车的电源就是12伏，我这个比12伏大一点，因为电瓶比较充满电的电瓶都是12伏多了哦。就是电源比较高，所以我用比较高去做测试。现在电源已经接上去了，记得这个正负要接对了，接错了会烧掉哦。那这个是分贝器哦，我们卖场上面有写说大概都是110左右哦。你看现在我好像有讲过，就是一般讲话的时候，分贝器大概是70几分贝，一般讲话那现在这个按键按。大概就是110左右110左右。好，那我先试这个，等一下我再试另外一颗。好，那现在就是换测试另外一颗电源一样先打开，电源打开。等一下。12点多那一样，这个要确定要注意，就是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，红正黑负不能接错。好这个按键一样，就跟刚刚那一台一样。用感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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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也是大概117。用感啊！用感啊！用感啊！大概就这样子好。